哎呀，荔枝哇呜哇哇，客家村庄哇呜哇哇，300多年在香港，新界东北小村庄，三面环山，一面海呀，好风好水呀，荔枝哇呜哇。种稻米，务农养活几世代。哇，小朋友、大朋友可以见到地下有歌词，可以一齐唱噶。荔呀荔枝哇呜哇哇，客家村庄哇呜哇哇，50-60年代最兴旺啊，村民有多达1000个。